我的朋友要生孩子，然后她自己一个人在这儿，跟她妈，她老公还不在，她老公在国内，问我有没有。你过来大概要多少时间啊？我算一下，如果快的话，那还是要请你过来一趟。就是说去当个司机吧，废话不多说，赶紧走了，赶紧走了。觉得我现在应该要找个地方把车停下来。哇塞，我现在到这个医院了，然后我现在很担心这个里面现在有那个 COVID-19 病人，所以我还得做好防护。现在赶紧戴个口罩。OK, let's go, 我们去看看我的同学现在生孩子是个什么情况。好，现在我还是决定进去看一看。现在我在这个医院门口，不知道咋进。这边全都是 emergency。 新冠病毒疫情期间啊，陪护人员只能有一个人，然后我朋友他妈陪他，所以说我就不能进去了。现在怎么样？现在这里？那这里不挺好吗？你的安全？阿姨好。好，没事没事。那么就 OK 了吗？就 OK 了，然后我就直接进去住院。等我们出来再打的。行，那就等我出，不是等你们出来。等我妈妈，等我妈妈。等他一些的话。那你呢？你现在怎么办？我要生完之后，他就我生完他就要得出来。我是生完之后。你今天晚上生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感觉生不了。还有什么要采访的吗？朱记者，我要记录下你来，然后以后会给你看。好的。嗯，还有什么吗？没有什么，那你多多保重吧。哦，我到时候给你联系。行，对对对。感恩，拜拜。拜拜。我要去喽。好好好，等我出来就两个了。走了，拜拜拜拜。好。其实我也不太清楚啊，是个什么样的流程。但是既然咱的张同学都说不需要我了，那我可以回家了。我就是把他们的东西拿一下，那我现在就回去吧。行，那就先回去了。我在装这个婴儿车。我的天，这个婴儿车真的是有点难装。关键是我真的是不太会啊，这东西。原来是 baby 头在这儿，然后看在这儿，是这样合理吗？我也不太懂啊。这个我终于研究透了啊，这个 baby 车怎么放上来啊？现在非常娴熟了，太好了太好了。哎，话说这个我朋友怎么还不出来啊？现在啊，这个由于疫情时间还不允许陪护，不允许进去，只能医生把人抬出来。哇塞，这个孩子生的，不知道啥时候能出来。然后我们演习一遍啊，咱们现在先演习一遍。人一来啊，我先把这个，嘿，拆下来，嘿嘿，拆不下来了，下来了，把它砸了。好，拆下来了，估计这孩子给我抖碎了。然后把孩子往上一放，放好了以后，现在是有孩子的车，这时候就要清了，对吧？要轻拿轻放，这怎么卡？哦，上去了，就是这么回事。然后把孩子给他系起来，从这儿给他稍微绑一下，我觉得还是不错的。就这么地吧。他这个设计的还是很科学的啊！你看，这儿有个把手，这儿有个把手，可以拎着把孩子拎着，对不对？嗯。然后拎着的时候，他这个刚好这个重量是非常均衡的。而且我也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小孩的头是朝着这边，咱们大人为不是朝那边吗？他是朝这边，不知道为什么啊，可能是方便这个坐在旁边的大人去照看他。真的太
是不是有点嫌冷？要么这样吧，你先上来，然后从这边搞。这里有一个是把它变 tight。我们终于。叔叔给你拍一张照还有。突然感觉呵呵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好痛啊！哦，朋友，孩子也生完了，一切还是比较顺利。看到别人生孩子，说实话，觉得我迟早也有这么一天，是不是？你们说是不是？记得这个地方吧，之前在这儿还拍过一个 vlog， 讲这边一个房子的。今天的 vlog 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